真的。标不标准这个土包？肯定是个笋，不会是踩的吧？来挖哈。踩的也不会这样子呀，是说拱起来的。真的是笋。看这个笋尖就出来了。大，看这个颜色应该是大。这边这里吧，真的在这里看。哇！刚刚差点讲错了。哇，一个半斤笋，真的有半斤啊！看，挖的很好啊。旗开得胜，今天第一个笋。看这个裂缝，新鲜的裂缝，看这个走势，大家看看。这是鞭子。希望是个笋哈。不是。哎呀，是不是？一个笋，差点就错过了是吧？哎。甩歪出头就没了。这些小的同学。金黄金黄的。哇，哇，这好笋啊！你看一点根都没长。长了一点根。一点。啊，上，我先挖出来吧。啊。是的，这不还有个小裂地吗？这个，看看是不是哈？估计是。哎呀，5个。好。是吧？好大的，因为刚刚那个笋肯定是并列的。一根左边的。哇！你这玩意儿把笋头给斩掉了。这笋头在这里哈。我看到了。沿这条边追一下嘛。在这里呗。估计这一赖就是了。哇，估计有1斤哦。那个笋估计也好大，今天挖到大笋了啊。那边。几岁？这个笋估计也有1斤。没那个大。有，已经挖烂了。我知道啊，哎呀，没有挖烂，是可以的，这里还没挖烂，已经挖烂了。没那个大。哈！哎，你今天干嘛？得意忘形了是不是？是不是得意忘形了？可以吧？哇，这个笋挖的比较好，就是要批评一下嘛，不批评怎么？前面就是太放纵你了，早就应该批评你了。这个，要不然这个第几个了？第6个了。哇，这个好难挖。这里吧。叫你带把刀来，你不带。哎，好像不是对边的吧？不是对边的，这根边的。啊，这是传说中的翻边笋是吧？哎，翻边笋。你还是翻边笋啊？翻边笋，你都不听，哎呀，没挖好。你都听不懂人家翻边笋的意思。人家翻边笋是把这个芽长到里面去了。啊，是这样子，我还以为是对面一个。也不叫翻边笋。好吧。这个笋是好，但是不是很大。啊。他们不是说那个最下面这个笋皮黑黑的，说明这根边有影响，可以追一下。操，我这个挖不动呀。好扁，看说明这里土比较干哈。还黑掉了。那我这里找到一个笋尖尖，估计不知道大不大哈。等下叫小骡子来挖一下，小骡子过来挖吧。好吧，我去小骡子那里看一下，等下再过来挖。这个比较老的一个笋哈，不嫩。我知道冬笋要挖，哇，看这哇，好深啊！我要怎样挖呀？这么深。这是目前为止发现最大的一个笋。刚刚那个笋，我找不到它的根，知道吗？大笋看着是爽哈，但是对于新手来说太难了，还是有点不友好哈。怎么挖？啊，出来了，终于起货了！哇，这是2斤吧？这个笋1斤吧。今天是干嘛了？慢慢的，笋尖呢？它肯定是笋，是吧？啊，看到一个笋尖。你这个笋比较大。啊，还有个小毛笋。难道是小笋吗？哎呀，
你看这个笋尖怎么冒的？这样冒的，看到没有？这个裂，这里还有裂，估计这个笋是从这里出来的，从这里出来的。这个是小的可怜。看这里，有你看这个笋是这样，在一个横截面上出来的。这个笋被你找到了。我看到有个裂嘛，所以我就挖了一下嘛，看我就知道从那延伸出来的。肯定是那里出来的，还用你说？那边也有裂，已经找到了，看它对面有没有。还可以还可以啊，有个2、3两啊。拿走。哇，真的是满满一篮子啊！今天实现了昨天的愿望啊，这个可惜了，这个等我们自己吃吧。你看挖烂了，这个是最大的哈。不过我小儿子不在，挖不出来哈，太难挖了，这么多整根。还有一个这个哈，这个也是，这是你找的哈，不错，满满一篮子。对，掉了一个。挖的好的，最少今天挖了多久啊？挖了1个来小时吧。1个半小时，赶紧回。之前没找到水，后面才找到，走吧，回去吧。1个半小时，一篮满满的，最少有7、8斤有吗？估计差不多。